汪小菲离婚后再晒女儿，父女俩海边合影，网友调侃问弟弟呢。12月23日凌晨2-3点，夜猫子汪小菲又双若卓更新动态表达对女儿的思念，他晒出了一组照片，没有文案，但是以朴树的平凡之路作为背景音乐。汪小菲久违晒出父女同框，不过这已经是多年前的旧照，当时他陪着小月儿来到海边玩沙子。汪小菲算是保养得不错的，这些年的形象一直没有什么变化。网友们纷纷询问儿子呢，和离婚前一样，汪小菲依然不喜欢晒儿子。最近有网友指出汪小菲出轨张莹莹，后来一篇律师声明发布之后，营销号们个个都吓得紧急删除动态。汪小菲的母亲张兰也表示，网上爆出的与张莹莹的合影是朋友间出去玩拍个照而已，实力护犊子。但是大 S 的回应又很微妙，让人忍不住多想，究竟真相如何，也只有他们自己知道了。